好兄弟怪我拆散了他和校花，举报我高考违规，我的成绩被取消，他如愿考上北大，和我绝交。很多年后，他作为优秀毕业生回母校演讲，我躲在角落偷看。当看到他身后巨大的背景板倒下来时，我挡在了他面前，全身剧痛，意识涣散之际，我用尽全力推开他。最后一次，如果有来世，我不会再帮你了。后来我们真的一起重生，他和校花爱得死去活来。逃课去听演唱会，在国旗下借着念检讨发表爱的宣言。他们热烈又张扬，如同野火燎原，所到之处寸草不生。而我遵从前世遗言，远离他们，好好学习。他嘲笑我本来就蠢，再怎么学也考不上清北，浪费青春。他带着前世的高考记忆，幻想着学业爱情双丰收。距离高考100天，许燕和宋雨琦在一起了。他们雨天在天台接吻的照片传遍了整个学校。许燕把宋雨琦按在废旧的课桌上，低头亲吻脸颊通红的少女。她速度很快，昨天重生，今天就表白，生怕又被谁阻止似的。我心里自嘲般笑了下，埋头记单词。周围的同学交头接耳，青春的悸动掩盖在读书声里，渐渐充斥整个教室。坐在我前面的男生频频回头，对许燕投来钦佩又艳羡的眼神。他的课本立着，手机藏在下面，和宋雨琦聊天，满面春风，嘴角带笑，聊到兴起还会笑出声。反复几次后，我不太耐烦地皱起眉，要玩出去玩，不要打扰别人。许燕抬眸扫了我一眼，不以为意的嗤笑，又不是没学过，你这么装模作样有什么用？他顿了下，像是想到什么，又故意加了一句，放心，只要高考不违规，这次你一定能考上大学的。我咬紧牙关，手里的书页被捏得变形。前世考完英语之后，我告诉许燕我在交卷铃声响之后没有立马停笔。他当时没说什么，结果没过几天我就被通知英语成绩取消了。有人举报我考试违规，而唯一知道这件事的，又知道我的准考证号的，只有许燕。当我拽着他的领子质问时，他笑得比现在更讽刺。只允许你揭发我早恋，不允许我揭发你违规。韩潇，这是你欠我的。高考最后一个学期，许燕被宋雨琦纠缠，跟我吐槽说影响学习。因为校花虽然长得漂亮，家里也有钱，但是个小太妹，成绩也不好。那时候我并不知道她只是对我炫耀，就告诉了她妈妈。本意是让她妈妈和班主任说，班主任再找宋雨琦做思想工作。结果她妈妈直接找到宋雨琦家里去了，害得宋雨琦转学，最后移情别恋。我没想到许燕会因此记恨我，也没想到在我好兄弟的心里，我一生的前途没有他的爱情重要。我压制心里的难过，仔细将课本上的单词印在脑海中。前世考试违规是我的错，信错人也是我的错，我都认。这一世我必须加倍努力学习，弥补之前的遗憾。许燕还在聊天，手指在手机上翻飞。她面前的书本，左边是密密麻麻的笔记，右边空白一片。重生以来，她就没再听过一节课，没做过一次笔记。她一心扑在宋雨琦身上，装病请假陪她过生日，逃课看她跳舞，甚至上课都在给她做网上流行的编织花束。班主任抓到后警告过2次，完全没用。许燕的课本越来越干净，身边的人越来越复杂。她不再整天坐在位置上学习，更喜欢趴在走廊的栏杆上和一群人聊天。校服松松垮垮地挂在她身上，拉链敞开，露出里面穿的印有巨大 logo 的限量潮牌。而宋雨琦会在课间给她送来零食奶茶，两人一边打情骂俏，一边晒太阳，跟教室里苦大仇深刷题的同学形成鲜明对比。我打水路过时，被他的新结识的兄弟叫住，他们勾肩搭背，笑嘻嘻地问，这么努力，准备考北大还是清华？我懒得搭理他们，许燕便讥笑着替我回答，光努力有屁用，他智商不行，最多考个师范。我前世英语成绩被取消，读的就是一个2本师范，即使加上英语成绩，分数也差清北1节，根本不够看。我没许燕聪明，往往他花1倍时间吸收的知识，我要花2倍甚至3倍才能彻底吸收。前世就算我们花同样的时间和精力在学习上，我还是只能追在他屁股后面赶。这就是命，韩潇，你就算再努力千百倍，也比不过我随便翻翻课本。许燕一边躲在课桌下打游戏，一边笑话我浪费上天赐予我的第2次青春。我没搭理他，用便利贴写了天道酬勤贴在课桌右上角。清华可以，北大也行，反正我不信什么狗屁命运。为了能有更多的时间学习，我申请了住校。时隔多年，每天3点1线的生活又成为我的常态。而许燕也和宋雨琦爱得轰轰烈烈，他们2天一小吵，3天一大吵。
每次吵架，许燕就唉声叹气，唧唧歪歪，然后45度仰望天空叹气，一遍一遍听苦情歌，直到宋雨琦哭哭啼啼来找他，两人和好如初。我忍到期中考试结束后，找班主任申请换座位。班主任叹了口气，拿出刚到手的成绩单。我顺着成绩单从上往下看，我是第10名，许燕掉到了100名之后。前世的许燕从来没掉出过年级前10，而且每次都排在我前面。许燕最近状态太差了，你和她关系好，不如暂时别换座位，监督她一下。我一口就回绝，老师，我最近学习也有点吃力，恐怕帮不了她。很多知识我也忘得差不多了，考前拼了命的复习也才考了第10。更何况许燕根本不需要我的监督，她恨不得我离她和宋雨琦10万8千里。我们重生第一天，她就已经警告过我，这次不要再多管闲事，有多远滚多远。所以当我再次在楼道里遇见许燕妈妈时，我选择了沉默。不好意思，阿姨，我真的不知道，你自己去问许燕吧。当初因为这件事，许燕跟别人说我无情无义，人品差，她觉得是我嫉妒她，见不得她好，所以故意拆散她和宋雨琦。我从来没想过会在最信任的朋友口中听到最不堪的自己。我们从上幼儿园起就认识，我以为我们会是一辈子的兄弟。许妈妈问不出来还不死心，眼神有些凌厉地质问我，你们不是好兄弟吗？连你也不知道吗？我像是被谁打了一拳，脸颊火辣，心里发苦，摇摇头，电梯门打开就冲了出去。如许燕所愿，这次我什么都没说。不止这次，以后所有关于他的事我都不会管。恪守边界，隔岸观火，主打一个尊重理解，但不关心。可即便我做到这份上，许燕和宋雨琦那点破事儿还是纸包不住火。成绩单发下来的第2天，他就被请了家长。我去办公室找班主任时，他正拉着许燕的父母说话。许燕站在他们身边，抖着腿，满不在乎地东张西望。我放下收上来的试卷，恰好听到他大言不惭地打包票：你们放心吧，我不会影响学习，高考600、700分不是问题。班主任看着他，脸上表情有点无语，苦口婆心劝他不要盲目自信。可惜许燕油盐不进，根本听不进去。他和我都经历过一次高考，高考题目早就一清二楚，只要记得原题，在考前记下每一道题目的答案，高考满分都有可能。我垂下眼眸，正准备悄无声息溜出去，却被班主任叫住：你看韩潇从来没掉出过年级前10，你还是要多向他学习一下。这句话好像踩中了许燕的雷区，他瞪着我，满脸不服气，大声嚷嚷：我是没认真，要是认真了，他给我提鞋都不配。此话一出，整个办公室的老师纷纷抬头看向他，他父母也变了脸色。许爸爸连忙大声喝止他继续口出狂言。许妈妈顶着众人的目光，面露难堪，尴尬地向我道歉：小孩你别往心里去，许燕没考好，心情很差，你们是朋友，你应该理解的。我始终没说话，跟老师打声招呼就回了教室。没过多久，许燕冲进教室，将我课桌上的东西全部扫落在地。为什么每次都是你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也配和我比？他指着我的鼻尖骂，双眼通红，怒不可遏。我还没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，宋雨琦也追了进来，他抱住他的腰，也莫名其妙冷眼瞪我，然后当着全班人的面垫脚亲了一下许燕的嘴角。许燕，我这辈子只要你，谁都不可能分开我们。许燕低下头和他对视，紧紧搂住他的腰，坚定又深情道：宋雨琦，就算与全世界为敌，我们也死都不分开。我和全班同学都愣愣看着他们表演，直到上课铃响起。宋雨琦神色温柔，拉起许燕的手，十指相扣，跑出教室。我弯腰收拾散落一地的书本，听见旁边同学窃窃私语。许燕父母逼迫他和宋雨琦分手，还找到宋雨琦劈头盖脸骂了一顿，说是不分手的话就闹到他家里和他爸公司去。故事线好像又回到了前世，大家都在猜测会不会分手。坐在我身边始终沉默的学伟终于起身，让所有人做新发的试卷。我收拾好东西，手里写着数学试卷，脑子却有些乱。原本我以为只要我保持沉默，许燕就怪不到我身上，可到头来我连考得比他好都是一种错误。前世我还傻子似的对他抱有一丝愧疚，现在看简直愚蠢。你做错了。身边冷不丁响起学伟冷飕飕的声音，他目光停留在我刚做完的题目上。上次和班主任申请换座之后，我就被安排到了学伟身边。他在我印象中就是个常年霸榜年级第1的学神，低调沉默。学生说我做错了，那肯定就是错了。我抛却脑子里乱七八糟的思绪，收敛心神，重新审题。班主任一直没来上课，直到快下课才铁青着脸匆匆走进来。而许燕之后一整个下午都没出现。
晚餐时间，外面下起了雨，我撑着伞去食堂。路过操场时，看见一群人在围观，定睛一看是许燕和宋雨琦，他们在雨中并肩奔跑，任由雨水打在脸上，偶尔还转头含情脉脉看向对方，相视而笑。教导主任打着伞站在外围，脸色难看的训斥。听说他们跑出教室后准备翻墙出校，被抓了个正着。突然，宋雨琦脚下趔趄，左脚绊住右脚，摔到地上。许燕立刻停下脚步，冲过去把人打横抱起来，冲向医务室。围在一起的同学打着花花绿绿的伞，自动为他让出一条路。这一刻，无论多么鲜艳的颜色，都成了他们的背景板，灰蒙蒙一片。有人暗暗惊呼：好酷，好浪漫，这才是青春该有的样子啊！我转过头，看向高三教学楼楼顶高高悬挂起的计时器，距离高考80天，红底白字是灰色背景下唯一的亮色。凉丝丝的雨水被风吹到脸上，我打了个冷战，拉高校服外套，顺着人流加快步伐跑向食堂。晚自习时，许燕依旧没回来，听说因为淋雨发高烧了。在这种争分夺秒的时刻，班主任居然抽出半节课开了一次班会。就那么几十天了，想谈恋爱的忍一忍，毕业了随便你们谈。当然你实在要谈，我拿你也没辙。他疲倦的眼眸里闪过痛惜。未来是你们自己的，希望你们对自己的未来负责，也对对方的未来负责。许燕和宋雨琦这段时间闹出的动静影响太大，很多同学都有些蠢蠢欲动。可临近高考，学校也不可能真的开除他们，只能记过处理，全校通报批评。周一升旗时，消失好几天的许燕和宋雨琦各自拿了一份检讨，站在主席台上。宋雨琦顶着染成酒红色的波浪卷，慢吞吞拿起话筒，却不是要检讨。不好意思打扰大家学习了，我保证以后不当着大家的面秀恩爱。他是富二代，父母离异之后没人管教，成天就和校外的混混一起打架泡吧飙车。对于检讨早就家常便饭，也并不觉得丢人，反而有些得意。我站在第一排，专心看口袋大小的错题集，对台上的闹剧漠不关心。直到许燕开口说话，我抬眸瞥了一眼，随即愣住。她烫头了，还染成了奶奶灰，和宋雨琦喜欢的明星一个发型。原本宽松的校服裤被改成9分裤，脚下那双粉色情侣款球鞋格外显眼。这不是她第一次在主席台下讲话，却是第一次念检讨。她清了清嗓子，眼睛看向宋雨琦，当着全校师生的面说：我不后悔和宋雨琦在一起，也在这里向老师和同学们保证，我一定能考上清北。这是他第2次说这种话，仗着拥有前世的记忆而大言不惭。可他又怎么能肯定这一世的高考题目就一定和前世一样呢？升旗仪式草草结束，许燕和宋雨琦又被请到校长办公室喝茶去了。我随着人流回教室，路过教学楼下的宣传栏，看见新换的海报，学校10佳优秀学生选拔结果出来了。我的名字和照片贴在最显眼的位置，前世那个位置是许燕的，她还嫌弃照片拍得太丑，宁愿不要。现在如她所愿，她却又开始对我冷嘲热讽。不就是个10佳，有什么厉害的？没过几天，我的照片就被涂花了，旁边还贴了一张大字报，标题是杀人犯的儿子也叫优秀。我盯着那张纸，整个人如坠冰窖，全身颤抖。很多人在围观，有认识我的同学转过头来看我。我挤进人群撕掉那张纸，在天台找到了正搂着宋雨琦抽烟的许燕。你贴的？我把揉成一团的纸甩到他脸上，窝在他怀里的宋雨琦尖叫出声。他立马甩掉烟，把宋雨琦拉到身后，狠狠推开我的肩膀。是我贴的又怎么样？你要动手是吧？他力气大，下手也重，我往后退了好几步才稳住身体。关于我爸的事，是我最大的秘密，学校除了许燕没人知道，他曾经发誓不会对任何人说。就算我们的关系再怎么糟糕，我都没想过他会拿这件事害我。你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我眼睛死死盯着许燕，心里荒凉一片。他说过，如果泄露出去，就倒霉一辈子。许燕的眼神从心虚到坚定，不过3秒。报应？这上面哪一句不是事实？你爸本来就是个杀人犯。他冷笑，我只不过对这个选拔结果提出合理质疑，不行吗？我看着他完全陌生的嘴脸，不明白问题出在哪里。前世我真心把他当兄弟，当做最信任的人，跟他分享我的一切。如今那些喝完酒才说得出口的秘密，全部被他摊开在阳光之下，变成刺向我的利剑。喉咙里像堵了一团棉花，我用了很大力气，才把一直憋在心里的问题问出口。为什么？许燕像是听到天大的笑话，眼神轻蔑的上下打量我。韩潇，你不会真以为我把你当兄弟吧？你要不要撒泡尿照照？你配吗？旁边围观的男生哄堂大笑，
凑过来把我逼到角落按住。有人掏出悄悄带进学校的手机，开了前置录像，抓住我的头发，强迫我看镜头。镜头里的我脸色蜡黄，黑眼圈很重，脸上额头上还有很多红肿的青春痘，洗得发白的臃肿校服裹在身上，微微开胶的帆布鞋皱皱巴巴。我抬手想反抗，被他们死死按住，吵着要用宋雨琦的过期口红给我化妆。许燕揽着宋雨琦冷眼旁观，看我的眼神充满怜悯中夹杂着戏谑。你们别欺负我们的10家优秀学生了，人家也怪可怜的。他家很穷，他妈在按摩店给男人洗脚按摩供他读书，还每年要拿贫困生补助。有一年没拿到补助名额，他妈还来学校求班主任，在办公室给人下跪，我亲眼见过。宋雨琦点燃了一支烟，刚抽一口就被呛到，一边咳嗽一边爆笑。妈的，这也太贱了吧，穷成这样还读什么书啊？去工厂拧螺丝算了。他的身体紧紧贴着许燕，心疼地亲了亲她的脸颊。亲爱的，以后离他远点，别沾了穷酸气，以后你和我结婚是要做大老板的。旁边的跟班们也笑，拿着口红张牙舞爪朝我的脸而来。上课铃声响起，我避无可避，被其中一个人狠狠甩了一巴掌。别给脸不要脸，涂个口红就放你走。我被打得头晕目眩，恍惚间听到一声怒吼响起。你们在做什么？众人吓了一跳，纷纷回头。班主任、教导主任、校长全都站在天台门口。我咬着后槽牙，努力扬起红肿的脸颊，抻着脖子吼道：老师，我要报警。许燕嘴角的笑意制住，对突如其来的变故手足无措。她沉浸在肆意青春里，忘记我早就不是当初那个懦弱的高中生。我思想成熟，灵魂坚韧，任何羞辱都不足以将我摧毁，任何羞辱我的人，我都将一一反击。校长办公室的门紧闭着，我抓着我妈的手，面对许燕和她父母。除了他们，另外几个的父母一个都没来。警察也来了，但因为那群人都没成年，许燕也还差1个月，而且也没对我造成实际的伤害，所以劝我协商处理。我不接受道歉，校规怎么写的就怎么处置吧。校规规定，辱骂殴打同学，情节严重者留校查看，还要家长接回去教育，直到悔过。早在我去天台找许燕之前，我就找人去叫了班主任和教导主任。许燕整我一次就会有第2次，我还要高考，没空和他玩这套。既然他不想学习，只想谈恋爱，就回去痛痛快快谈吧。许燕妈妈脸色大变，还有2个多月就高考了，小孩你这个要求有些过分了吧？要是因为这件事导致我们家许燕高考没发挥好，你负得起责任吗？他左一句道德绑架，右一句感情绑架。而且你和阿燕不是跟亲兄弟似的吗？阿燕喜欢开玩笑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全程也没动手，连我妈那种一贯温柔的人都黑了脸，想说什么被我按住。阿姨，你儿子可没把我当兄弟，我还是不高攀他了。我皮笑肉不笑，态度非常坚决。如果不按照校规处置，我就要追究他们所有人的法律责任，直接立案。一听到要立案，缩在角落里的几个人都惊恐地抬起了头。宋雨琦也立刻捏紧拳头冲过来，把许燕拉到身后。这件事主要是我的责任，和他没关系，有本事冲我来。许燕完全不怕，反而拉开宋雨琦，当着警察的面挑衅我。吓唬谁呢？立案就立案，有本事就把我们都抓去坐牢。最后连警察都听不下去，大声呵斥他们，还进行了一波普法教育。2人被骂得狗血淋头，不情不愿接受了学校处分，写完保证书就被领了回去。我把妈妈送到校门口，她还百思不得其解，许燕那孩子怎么变成那样了？以前看着挺老实懂事的，她叮嘱我好好学习，以后还是不要和她走得太近。我何止不和她走近，我恨不得以后都不要看到她，甚至觉得以前认识她和她同进同出都有一些丢脸。没有许燕和宋雨琦的校园，连空气都清新了不少。只是看到篮球场上那群男生，心里还是一片寒凉，呼吸进去的空气都在胸腔都变成了肆虐的寒风。以前我和许燕也一起打篮球踢足球，讨论 NBA 和世界杯，我们还计划过创业，我做程序，他拉投资，一起搞钱搞事业。我曾经发誓要和许燕做一辈子的好兄弟，我把他看得比自己还重要。结果到头来一切都是假的，都只是我一个人的一厢情愿。心里的窟窿被寒风越吹越大，我表面却愈发平静。班主任跟我说，学校会发红头文件，我爸的事不会影响我。我的10家优秀学生名额是学校层层审批下来的，没有一点问题。我顶着周围同学异样的目光，昂首挺胸回到座位。始终伏案刷题的学伟大发慈悲转过头瞥了我一眼，他目光在我还肿着的右脸上停留几秒，然后从桌肚里拿出几张试卷，
按在我面前。我盯着比我脸还干净的试卷，心里的寒风突然就停了。深吸一口气，认命的集中注意力做试卷，完全没空再想其他的。高考倒计时停在40天时，全市最后一次联考成绩出来了。我考了666分，比前世任何一次都要考得好。同一天，许燕也重返学校了。上个周末我刚回家，许燕父母就提着给我买的礼物补品找上门。他们央求我原谅许燕，让她回学校上课。她在家待了1个月，不但不肯在家里学习，反而天天想方设法跑出去跟宋雨琦约会。她父母骂也骂了，打也打了，还是一点用都没有。许燕甚至还用自残威胁他们，用刀划破皮肤，在手臂上留下深深浅浅的伤痕。如果他们敢逼她分手，或者去找宋雨琦的麻烦，就死给他们看。这一世，她用这样的方式如愿以偿，和宋雨琦彻底锁死。小韩，算阿姨求你了，就让阿燕回学校吧，我让她也和你一样住校，离那女的远远的。许妈妈泪眼婆娑，面容比1个月前更加憔悴。其实许燕的家庭情况也一般，她父母在小区门口开了10几年早餐店，起早贪黑挣钱供许燕读书，算是把最好的一切都给了她。以前许妈妈见谁都炫耀儿子是一中学霸，还喜欢找我妈打听我的成绩。细细了解之后，就大度的摆手，叫许燕多教教我，也帮我把成绩提上去。其实他心里和许燕一样看不上我，理所应当认为我就是比不上他儿子。就算如今，他也是满怀希冀的拉着我畅想许燕的未来。等我们阿燕考上好大学，我们一定邀请你和你妈妈吃大餐。我差点憋不住笑，庆幸他没有前世记忆，否则一定很尴尬。前世许燕考上北大又跟我决裂之后，许妈妈就把我的微信拉黑了。就算门对门住着，在走廊上碰见，她也再没搭理过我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让他们好好看看他们的宝贝儿子是怎么烂泥扶不上墙的。我同意了他们的请求，但条件是许燕的保证书要在公告栏一直贴到高考结束。回学校的前一天，我把家里和许燕有关的东西全部整理出来，原本是想给她送回去，到了她家门口，却听到里面吵得不可开交。许燕为了给宋雨琦送限量名牌包包，偷了家里的银行卡，不就是10万块钱吗？等我以后年薪100万，还你们50万，40万就当利息。他在许妈妈的哭泣声和许爸爸的责骂声中不耐烦道：前世他大学毕业之后进了投行，名牌大学是入场券，再加上长得帅气，能力也出众，的确没过几年就年薪100万了，所以应该也不会稀罕这些留在我那里的旧东西。我转身出了单元楼，把手里的袋子扔进了垃圾箱。许燕返校后第一时间找到我，考这么高的分有什么用？你能完全记得高考考题吗？他双手撑着桌子，新鲜的纹身夸张地爬满半个手臂，最显眼的是他和宋雨琦名字的缩写，而纹身之下还能看到深浅不一的划痕。宋雨琦手臂也被弄成了这样，我在他发的 QQ 空间看到过。别人眼里丑陋难看的疤痕，是他们眼里值得炫耀的爱情勋章。见我没搭理他，许燕又俯身直视我，刻意压低声音：我们可以合作，2个人凭借记忆把所有考题凑出来，清华北大还不是随便你挑。高考越来越近，他终于开始着急了。可惜他也不能把当年高考所有考题都记住，只能来找我。我连多余的眼神都懒得给他，从桌肚里抽出英文单词看。他还想说什么，刚好班主任进教室，看见他就拧起眉头呵斥：许燕，你自己不学习，就不要影响别的同学。许燕翻了个白眼，不甘心地直起身，临走还讽刺我：装什么装？你一定会来求我的。也不知道他哪来的信心，我从来没说过我需要那张试卷。他看起来应该是更加迫切那个，每天对着一张空白的纸苦思冥想。10天记起来半张纸的考题，各科题目混杂在一起，毫无章法。期间他又找过我2次，我依旧什么都不肯说。当天晚上，我就被锁在了宿舍门外。同寝室的同学在许燕的威胁下都不敢帮我开门。自从许燕重新返校后，就被逼着住进宿舍。他妈妈还非要班主任安排我们同寝，说是互相照应。他倒是挺照应我，每天折腾人的招数层出不穷。我的衣服开始莫名其妙的失踪，毛巾上被涂满颜料，有时候甚至床铺都是湿漉漉的，只能去教室拼课桌睡觉。偶尔失眠就起来打手电筒背书，或借着月光俯瞰凌晨4点的学校。但长期这样肯定会吃不消，影响复习，所以我一般会快速吃完午餐，然后回宿舍补觉。中午大家都在教室休息，我没想到这也能碰上许燕。她踩在上铺的阶梯上，好像刚要下床，看见我也惊了一下。我停在门口，看见她只穿了一条沙滩裤，赤裸的上半身有几道暧昧的划痕，像是指甲抓的。
我顺着他心虚的目光，抬头朝他的床铺瞥了一眼，透过没拉紧的床帘，看见一只女生的手臂。许燕立马跑下来，防备地挡住我的视线。看什么看？我装作什么事都没发生，拿完东西就走了。教室里大家都趴在桌上小憩，也有人还在奋笔疾书。我那位铁打的同桌，从我离开时就一直端坐着刷题没动过。我放轻动作坐下，刚准备趴一会儿，就听到他问：“你考哪所学校？”眨了眨眼睛才反应过来，枕着手臂道：“北大吧。”前世我的目标也是北大，这次我想再冲刺一把。学伟点点头，目光又重新落回课本上。我上下眼皮打架，慢慢闭上眼睛睡过去。过了几天的一个中午，我又看见许燕独自一人偷偷摸摸回宿舍。午休过后就听说宿管阿姨亲自从许燕的床上把宋雨琦揪了起来，两人都衣冠不整，许燕更是只剩一条底裤，很多人都看见了。于是距离高考最后20天，他们再次被请回家里。这次后果很严重，要一直到高考才允许返校。宋雨琦他爸亲自来学校，要把人接回上海老家。许燕在雨中追着那辆宾利，一边跑一边让宋雨琦等着他。没过几天，班主任又私底下问我知不知道许燕的下落。他被接回家后又发着高烧从家里跑出去，已经失踪2天了。我想起许燕今早发的说说：“所爱隔山海，山海皆可平。”配图是他骑着机车，宋雨琦坐在后面，笑容璀璨。而他们身后是一张巨大的演唱会宣传海报，那是我和许燕都喜欢的歌手，明天在上海开人生第1场演唱会。我们曾经攒下去网吧的钱去买他的专辑，还说好毕业后去听他的演唱会。不过这些我都没跟班主任说。之前找宿管揭发是因为他先惹我，为了不影响学习，我只好把人弄走。现在他又没招惹我，我还是很尊重他的选择的。不过在老师的多方打听下，还是知道他跑去了上海。可惜还没等他父母把人抓回来，他和宋雨琦就双双出车祸了。他们听完演唱会又去飙车，在环山公路摔下山坡，幸好有草丛树木缓冲，只有轻微骨折和一些擦伤。不过许燕的下巴被树枝刮到，留下一条长长的疤痕，能不能彻底好得看运气，否则只能花大价钱整容。我回家取换洗衣服时，听到他在家要死要活。最后宋雨琦来了，当着他父母的面发誓不会和他分手。我爱的是你这个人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你在我眼里都是最帅的。许燕终于冷静下来，在高考最后10天回到学校，他像个打了胜仗的将军，昂首挺胸地揽着宋雨琦。身边的跟班叫他燕哥，佩服他千里追爱的勇气。他得意扬唇，青春就是要用来疯狂啊，不像有些人只知道死读书，无趣至极。对啊，那种书呆子，估计这辈子也没女生喜欢吧。有人还附和，围在一起猥琐地笑成一团。我路过装作没听见他们的含沙射影，结果半路还是被许燕的小跟班们追上。他们把我拉到距离学校200米远的一个出租屋里，许燕坐在沙发上，宋雨琦在卧室里一边打游戏一边骂人。屋子里充满着生活气息，看样子已经住了一段时间了。他们居然瞒着所有人开始同居了。等到客厅只剩我和许燕2个人，他就直接拍了一张纸，一支笔在茶几上，要么现在把考题写出来，要么我们一起关到高考结束，谁也别想好。他现在连装都懒得装了，手里夹着烟，像极了街边无赖。我嘲讽地勾了下唇，坐到沙发边，提笔就写下了所有题目。许燕在学习上一直是天赋型选手，从来不整理错题集，做了就扔。不像我，错题集加起来就有10多本，就连高考考题都全部整理过。那些他抓耳挠腮都记不起来的考题，在我心里已经做过无数遍。不到2个小时，我就把前世高考所有科目的考题全部默写了下来。我还当你多清高呢，还不是早就背得滚瓜烂熟了。许燕慢慢看下来，露出早就猜到的轻蔑笑意。我看着他胸有成竹的模样，没有反驳，放下笔就离开了。他看着我写下的题目，笑容越发张狂，自然没有看到我轻笑摇头的神情。许燕，走到这一步，真的是你活该。后面也不知道他怎么和宋雨琦说的，他居然也信这就是高考题目。最后几天，他们俩就拿着那几张已经写好答案的纸，拼命死记硬背。直到走进高考考场的前一刻，许燕才心满意足收起那些已经揉皱的纸张。韩笑，等我考上清北，我们要是能成为校友，还是可以做朋友的。我冲他笑了下，深吸一口气，走进考场。第一堂考语文，我摊开试卷，看到第1题，先是愣了一下，随即扯出一抹笑意。2天考试像做梦一样一晃而过。我走进教室，许燕立马疯了般冲过来抓住。为什么会不一样？怎么可能呢？
他满脸不可置信，一遍又一遍质问我。高考试卷和前世完全不一样，他白背了。我平静地看他发疯，看他眼里的骄傲一块一块碎掉。你早就知道对不对？为什么不提醒我？意识到问不出结果，他又开始阴谋论。和以前一样，一旦结果不是他想要的，就是我的责任。是你说的，让我有多远滚多远，不要再多管闲事。我讥笑着推开他的手，用之前他说过的话回敬他。况且我算什么东西？你比我厉害那么多，凭什么听我的？我虽然不信命运，但我信因果。种什么因，就得什么果。自从重生之后，他就没认真做过卷子，可我做过。老师出的模拟卷变了，很多题目和题型，我前世并没有印象。命运就像我们的重生一样，再一点一点改变，造成现在这种局面，都是他自己的选择。许燕愣在原地，睁大眼睛瞪着我，不知道是在想前世辉煌终成泡影，还是在想之前说出口的保证都成了一个笑话。我收拾好课桌，走出教室，洁白的纸张像雪花从楼顶纷踏至来，少年如风从我面前追赶吵闹着呼啸而过。高考倒计时归零了，可青春却在这一刻鲜活起来。我回家换掉校服，一个人去网吧痛痛快快打了一晚上游戏。第二天就上了去大理的火车，而后一路北上，在滇藏线上玩了1个月。再次见到许燕是在我的升学宴上，她坐在她爸妈身边，老老实实，像是恢复了好学生模样。我妈拉着我过去敬酒时，许妈妈和许爸爸脸上尴尬又难堪。他们当初说要请我们吃大餐的情景还历历在目，如今反而先吃上我的席了。高考成绩690，我不是状元，但上北大已经够了。而许燕听说连大专都够不上，准备复读，但她实在在母校太出名，学校老师没一个肯收她。她和宋雨琦现在都在想办法转去别的学校。小韩从小就踏实勤奋，阿姨就知道你肯定能考个好学校，不像我们家的臭小子。许妈妈眼里是真心实意的羡慕，她从包里拿出一个厚厚的红包塞进我手里，反正还没开学，你能不能帮阿燕补一下课？补课费我们按照市场价给。我握着红包看向许燕，还以为她会像之前一样大发雷霆，结果她不但没发脾气，反而举起酒杯。韩潇，看在我们曾经那么好的份上，你再帮帮我行不行？她神色落寞，笑容讨好，眼底深处却藏着深深的不甘心。高考成绩出来那天，不知道哪个大聪明放出了许燕保证考清北的视频，现在那条视频都在学校贴吧和 QQ 空间传疯了，每天都在收获新的群嘲。我发誓这次一定好好学，我也要考北大，到时候我们还一起上网，一起打篮球。许燕敬了我几杯酒，向我保证了很多，也畅想了很多。她说话很有一套，能把人哄得团团转，一再妥协退让。我以前就是太相信她，所以任她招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可惜我现在听到这些话就恶心，反手就把红包还给她妈妈。不好意思没空，老师让我提前去学校做课题。你这么聪明，自学都能考省状元吧？许燕脸色当即变了，狠狠把酒杯甩到桌上，面目狰狞。你有什么好嚣张的？只不过是运气比我好而已，拽什么拽，也只有你这种货色，学了这么久连个状元都拿不到，你敢不敢打赌？等我真考了状元，你就跪下给我磕头。宾客们看在眼里，纷纷交头接耳，眼里都是嘲讽，根本没人相信他的话。谁不知道老许家的儿子不好好读书，找了个富二代女朋友当小白脸。许妈妈和许爸爸在闲言碎语中头也不敢抬，拉着许燕灰溜溜离开。那天之后，许妈妈花大价钱请了家教给她补课，结果不到1周气走4个。七夕那天，她还逃课和宋雨琦去寺庙求姻缘求学业。相比起努力学习，她好像更相信佛祖。当晚，我删掉所有和许燕的联系方式，包括她父母的。在开学之前，带着妈妈一起去了北京。新生报到那天，我在新生接待处见到了学伟。哎，你不是去了清华吗？前世他是省状元，去了清华之后就和同学们断了联系。我只偶尔能从别人口中听说他很厉害，读完博就直接留校任教了。当然，这一世人家还是状元，只不过从清华换到了北大。他眸光闪了闪，我的分数随便选。我愣了一下，想想又觉得有道理。有天赋又肯努力，他怎么选都不过分。至于那些自视甚高又不肯努力的人，连选择的机会都没有。第2年高考，许燕和宋雨琦还是没能考上大学。最后，宋雨琦被他爸花钱塞进了民办大专，许燕还是不甘心，再次选择复读。结果在复读期间，宋雨琦怀孕了，复读也就不了了之。再后来，我就很少听到他们的消息了。直到好几年之后的同学聚会，又回到母校任教的同学聊到他们。
宋雨琦爸妈连门都不让许燕进，孩子也打了，狗屁爱情，在有钱人眼里一文不值。这都好几年前的事了吧？后来宋家破产，他们俩不是又结婚了吗？是啊，结婚不到1年，许燕就被戴了好几顶绿帽子，哈哈哈哈哈！大家七嘴八舌，拼凑出许燕和宋雨琦零碎的人生。我始终没说话，等大家吃的差不多后，就悄悄出门把单买了。返回包厢时，被一道熟悉的声音叫住，我听得出来是许燕。她来了同学聚会，却没有进门，从角落里走出来，在我面前站定。她看起来过得并不好，衣着廉价，风尘仆仆，就算是夏天也穿着长袖，把手臂上的纹身遮得死死的。很久以前，我们跟对方保证，如果谁先发达了，就要拉另一个一把。如今我成为了一名精英律师，有了拉他一把的实力，可我们之间却再也不是可以互相帮衬的关系。韩笑，听说你当律师了？徐燕抿唇，不太自在地对我笑了下。她一笑，下巴上那道疤就更加明显。我想找你咨询一下离婚，聊工作的话，我打断他的话，递给他一张名片。这是我助理的名片，可以找他预约时间。许燕愣了下，讪讪接过名片向我道谢，气氛有些尴尬。我疏离地点了下头，也没邀请他进包厢，径直从他面前走了过去。快进包厢时，他又叫住了我，沉默良久才问，如果当初我跟你做出同样的选择，结果是不是就和现在不一样？当这个问题问出口的时候，他自己其实已经有答案了，只是青春已过，人无再少年，他已经没有重新选择的机会。我没有回答他，兀自进了房间。房门打开，里面不知道谁嚷嚷道，一手好牌打得稀烂活该。最后的最后，徐燕也没再找我咨询离婚的事。他问过我的助理，知道了我的咨询费是1个小时3万。又后来的某天，我去听了一场演唱会，客户知道我喜欢某个当红歌手很多年，送了我2张 VIP 门票。当晚我坐在视野最好的位置，身边座位空着，镜头满场转动，大家用力拥抱，放肆尖叫。我安静听着10年前红遍大街小巷的流行歌曲，记忆深处写不完的试卷，记不完的单词，考不完的试，全部变成金灿灿一片。那就是我的青春，没有轰轰烈烈，也没有歇斯底里。我勤勉又踏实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努力得到了想要的一切。